这个轴承呢，在转动的时候产生滚珠里面失去润滑油，然后会有一个轰嗡嗡的声音这台车是 CX-5的 MK1所以从时速40左右就开始会有轰鸣声，嗡嗡嗡嗡，一直到70、80都有，而且是随着速度越快，它就越大声。这轴承呢是后轮的，所以它跟着这个哈弗组合在一起，因为它不用负责转向，所以跟我们前面要去做更换用压床压出来的那种轴承又不太一样。那这种比较贵，因为它带哈弗，哈弗就是这一个，一般我们叫半座叫哈弗，所以它带这一个那所以比较贵。那像前轮的轴承呢，它就只有里面这个轴承但是材料比较便宜，但是施工就比较麻烦，要用压床来施工要用那一台压床来施工。OK，Hello， 大家好，我是巨大车的小蔡很久没有在线上跟各位分享一下我们维修的一些经过因为最近都在发一些修特短视频因为其实维修有时候真的也是比较忙碌啦，所以我们就利用短视频跟车友做个分享。那今天这一台呢是 CX-5 MK1 16年的。车主想要来检查一下，他车底有一些异音他也不确定是引擎或者是底盘哪个地方。那经过我的检查之后，我发现其实它在轴承上面已经出现损坏，所以它的时速从40开始就会出现有点像轰炸机的声音然后随着速度50、60、70、80我们测试到80左右，那声音是越来越大，几乎快乘以2倍的一个声音了。那放开这个直接打 N 档然后让它滑行的时候，你也可以发现说，其实声音并没有改变，所以其实跟变速箱或跟引擎系统这个比较没有关系这个在我们底盘维修上面是很常遇到的一种状况，就是轴承损坏。那我们本来判断是前轮轴承，但是很不幸不好意思判断错误啦因为我们想说再一次确认怕叫错东西，车一顶起来悬空了之后呢我们就打低档让它自转带点速度可能30、40这样子，发现声音根本不在前面，是在后轮这个右后轮很严重，左后轮也有那前轮一点声音都没有。可是坐在车子里面在判断的时候，一直觉得应该是前轮，甚至是右前轮，所以这个是非常特别的一种事情因为其实有时候我们跟车友一起上车去做这个试车的时候，车友有时候会在主驾驶座这边开的时候，觉得说应该是左前或是右后然后结果检查起来反而可能是其他的所以还是再三确认会比较好一点，免得真的是换错东西浪费钱又花了时间这台车 CX-5 MK1 的后轮轴承更换已经顺利完成，我们现在出来试车40 km 现在50 km这样马上要60 km也都没有那种轰炸机或牛叫声。那一般来讲针对这个声音是有人讲牛叫有人讲这个轰鸣声、轰轰声那有的像我讲轰炸机的声音，轰炸机的就是一些老式影片，轰炸机飞过去就这种声音那牛叫也很多人说。OK， 已经顺利完修了简单的工作我们就简单来处理，不要复杂化。巨大车，我们下回见了，拜拜。